三浦友和私访相册，与山口百惠牵手38年，幸福一生有诀窍。三浦友和，日本知名的演员、编剧，他年轻时是相当帅气的小伙子，有颜值、有才华、有演技，最终获得美人芳心，与山口百惠从荧屏情侣到现实夫妻，堪称日本演艺圈模范夫妻的代表。山口百惠年轻时的美貌简直让人惊艳到无法言语的那种美，那清纯的面容，浅浅的笑容，俏皮可爱的小姑娘，是那么的温柔温婉，让人们觉得她就是日本美好年代的象征。三浦友和与山口百惠合作的作品有《伊豆的舞女》《雾之旗》《血疑》《赤的冲击》《绝唱》等，二人日久生情。百惠为了与三浦结婚，心甘情愿退出一坛，此后牵手38年，平淡又幸福过完一生。祝奇闻解密原创文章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